长大以后，我只能奔跑，我多害怕黑暗中跌倒。明天你好，含着泪微笑，越美好越害怕得到。每一次哭都笑着奔跑，一边失去一边在寻找。明天你好，声音多渺小，却提醒我勇敢是什么。是大黄吗？过来，过来，小林，你要是打大黄，我就打死你。放心吧，他要是追得上，我把头剁给你。小林，我昨天看见有人在地下通道里唱歌，还拿着吉他，你知道吗？他唱的要多难听有多难听。你说我去行不行啊？我回来，当初是你有些笨，相爱就能爱，方向的不能明白，放不的爱，当初是你要分开，分开就分开。哎，谢老板，谢老板，慢走。
啊，慢走啊！再见，再见。这个能卖个大价钱，你出啊！这东西他不认得。嚯，这哪来的口啊？奇怪，这狗怎么不叫啊？这狗快不行了吧？贴贴贴，快点贴！来来来，没贴上，不能输两个吗？耍赖的，我没耍赖，你的都是你的，都是你的，凭什么？你的，不耍了，不耍了。这是我妈妈派来的吗？你说话呀！如果你不会说话，你就动动腿，点点头。雷头，快点！怎么看着那么眼熟啊？这种东西马大街都是，就都是你的。给我一个，我踢一个，我踢，累死了，踢一个。你又不会踢，我怎么不会？烤串来了，哎，烤串来了，吃烤串，来吃烤串来。红毛哥，给你。啊，真香。给你，给你。你们两个最近感情可不太好啊！哇，好准好准！我送你一个称心如意符，你把它烧了，偷偷的给它喝下去，我保你十年幸福。啊啊啊！那这个符多少钱？大黄，大黄，过来，羊肉串，新疆羊肉串。大黄，大黄，大黄，过来过来。小林昨天晚上捡回来那条狗呢，小神仙抱他出去玩了。昨天晚上我给他包扎了一下，我看小神仙挺喜欢他的。我要找我妈。小孩，这没你的事儿，快走开啊！你也没钱，走吧。你要找一个女人？嗯，高堂明镜，悲白发，她是你妈吗？哇，好准！嗯，他舅舅是混黑道的。黑道？他舅舅不就是收停车费的吗？你以为人都可以收停车费？要有关系，要会混，哈，一撕票5块，屌爆了！哎，黄毛。小神仙他舅舅不是说只放咱们这儿两天吗？这都一个礼拜了，你说他家就没有别的亲戚朋友什么的？哎，别提了，他妈出车祸死了，还是在回家探亲的路上，没人敢跟这小孩说实话，包袱塞给他舅了。他爸呢？生下来就没爸，跑了。然后呢？然后，
然后不就放咱们这儿赖着了，一天到晚扒皮扒皮。爸比说了不哭。师傅，警察！警察！师傅，师傅，警察！哎，师傅，师傅！师傅，洗车吧。师傅，洗啥呀？五块钱，全是最低价。找死啊！别提了，师傅，五块钱，师傅，五块钱。什么吹什么吹，你以为你和他有什么区别吗？小林，走了，看什么看？芭比，他快不行了，芭比。芭比，你怎么一天到晚芭比芭比的？芭比是什么？芭比娃娃。咦，你知道芭比娃娃？你怎么知道的？我原来有一个的，是我妈妈给我带回来的。她原来在好远的地方上班，每年只回来一次。有一次给我带了个很漂亮的娃娃回来，说她叫芭比。我妈妈说是她做的，说她每天的工作就是在一个很大很大的房子里，房子里面有好多好多的芭比，都是她做的。后来呢？什么后来？你妈妈后来啊？我妈妈说以后生活好了，就把我接到那个地方去城里。她还说以后给我找个像芭比一样的老婆。你知道什么是老婆吗？知道做饭的。我舅舅说带我去找妈妈，他就住在海边的幸福花园，他叫我带相片给我，我来给你看。妈妈已经不在了。屁！你骗人。河边的大师说，他是我妈妈派来接我的。他骗你的。
小林哥，他也会死吗？会死，当然会死。那如果他一死的话，连个名字都没有，小林哥，我们给他取个名字吧。叫他毛线头吧。毛线头，毛线头是什么意思啊？就是衣服上多余的线头，不要的，没有人喜欢的。说了你也听不懂，反正你觉得怎么样？毛线头，毛线头。我要去找我舅舅要钱，带你去看医生，治好你的伤，让你带我去找妈妈。我没钱，我哪里有钱吗？我怎么可能有钱吗？你不是说你有钱吗？你说你有的是钱，你这个骗子！我什么时候说过我有钱？啊，亏你想得出来，还有钱给狗看病去？那你什么时候带我去找我妈？我的小祖宗，你看舅舅每天多忙呀，又要收费又要指挥的，不能出一点乱子，你当我容易啊？哎，车来了，来，来这边，这边，这边，来这边，到，再到，到到到到。毛线头，你知道你的名字叫毛线头吗？到到，到，到到到，到，到到到，到，往后到，到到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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。哎呀！到你爸呀，到！对不起啊，实在不好意思，真是对不起。你抽支烟吧，抽一抽，抽支烟。哎，实在不好意思，实在是不好意思。哎，小小孩子钱你也敢骗？没骗啊，我真没骗。还是没骗？那可我就真没骗，我那神机妙算。哎呀，放屁！骗没骗？没骗！我告诉你，少骗小孩的钱。我真没骗，真没骗！没骗！哎，这小狗的伤口啊很深，而且感染特别严重，幸亏来得及时一些，要晚一些的话可能就不行了。根据它病情啊，在我们有两种比较适合它的用的药，一种是国产的，一种是进口的。国产的是便宜一些，但是副作用大点；进口呢是贵点，效果好，副作用也小。你看选择哪一种？475，有会员卡吗？什么？有卡吗？有卡能打95折。哎呦 ，Susie， 你来啦！哦 ，Susie， 哎呦，宝，哎，刘大夫在吗？刘大夫在呢，在里边屋呢。有点人生啊。等我，飞不掉，快！别叫了，求求你们大家都别灭火
们了，求求你们了，求求你们了！我今天卖花卖了好多钱，如果再凑点钱的话，就可以找我舅舅带我去找我妈了。哼，他老是说没空没空没空，看我凑够了钱，他还敢说没空。毛线头，你要放屁臭死了！再问最后一次，毛线头在哪里？昨天在我床上拉屎，今天跑出我撒尿，妈妈的，还笑，不准笑，不准笑！我今天非剁了他不可。奇怪了，我一发飙他就跑，简直成精了。对，成精了。毛线头，出来受死！经济形势那是相当的不靠谱，钱放在银行利息低不说，别过来，你爸爸不喜欢毛线头。钱再多再多也不能天天看着他在银行里缩手，不是？毛线头，您知道吗？现在还有什么项目
每年利润回报率在30%以上，轻松跑过 GDP 的。现在的艺术品市场那是什么行情？买光一个艺术家作品，三下两下我们炒红的，剩下的您就在家等着收钱就是。小石器，再玩会儿。哎呀，走了，小破号，走开，脏死！走，快点，爸爸还有事儿呢。来吧，你说你个收停车费的，你不知道躲车呀？还被车撞，不就是钱吗？赶紧给我起来，麻利的。哎呀，回车去，他们没事，装的。太舅，你得去找他。是啊，太舅，你这伤的可不轻呀。太舅，那咱们报警吧。报个屁呀！再说了，上哪儿找他去？啊，那怎么办呀？太舅，我去停车场行吧？我行。我还没死呢。不去了，不去了。你还记得那是什么车吗？不记得了，但我记得那是辆什么车。你知道那是什么车？有好多圈圈的，大头怪哥哥跟我说过的。说他伤好了，就带我回老家，不愿意待在这儿了。你不想回去吗？我是出来找妈妈的，你看我的钱都快要凑够了。小深深，你妈
要是你找不到你妈了怎么办？不会的，我妈妈就住在海边的幸福花园，她就住在那儿，我知道。小深深，我带你去找妈妈。真的，小林哥，这话算数哦。你可别告诉别人。嗯，芭比芭比，我们要去找妈妈了。毛线头，你一起去吧。谁放的屁？谁放屁啊？真他妈臭！小林哥，我们离海边的幸福花园还有多远呢？我妈妈看到我一定很开心，她已经好久都没看到我了。小林哥，你这次陪我，我下次陪你去找妈妈。到了。
王向腾，过来。王向腾。他们都是骗你的，海边没有幸福的花园，也没有你妈妈，你没有妈妈。你骗人！记住，你没有妈妈了，还要我跟你说多少遍？你妈妈已经死了，你懂吗？你没有了。我有，我有。她已经死了，她不在这个世界上了。小神仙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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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小神仙。
你怎么看的？你不是应该看住他的吗？赖皮狗，人呢？小神仙人呢？臭狗，赖皮狗，过来！臭狗，赖皮狗，过来！干嘛？想救我？你以为我想死是吧？假模假式，妈的，你们都是假模假式的。知道我为什么离家出走吗？因为我讨厌长大。我不知道为什么每个人长大以后都会是那个样子，反正就是那个样子。后来有一天，我坐在那里，看见窗台上有一只鸟。我看了它一会儿，它飞走了。我忽然很想像他一样，你明白吗？算了，你不会明白我在说什么。
王欣桐，别跟着我了，自己活去吧。大家都散了。别跟着我了，走开。有没搞错？又放屁！走啊，放屁狗！
变个魔术给你看，一会儿他就没了。芭比，为什么这么相信人呢？你身上的伤又是怎么来的？你还记得吗？如果你会说话，你会告诉我些什么呢？啪啪啪啪啪！你真是笨狗，蠢死了，装死都不会，就知道吃，还会放屁。嗯嗯您说现在什么事儿靠谱啊？这事儿您可不能怪我呀。艺术这个东西，它本来就是一个很玄妙的东西。您说您跟我急半天，它也没用，不是？哎，李总，不说了，我有电话去了。哎，
这个我有点意思啊。王欣彤，别叫了。哟，这狗我认识啊，我记得和这狗在一块儿还一小屁孩呢。你们没在一块儿？你知道那是什么车？大头怪哥哥跟我说过的，有好多圈圈的。那个家伙还戴一个眼镜呢。哎，丫丫，到了是吧？哦，让你小王阿姨接电话。王小桃，走了。哎，咱隔壁家那狗是什么狗来着？一定要买一只比他们家那强的狗。嗯。我一会儿就到。哎，您说，您说，没问题。好，好。这不是毛线头吗？毛线头，毛线头。王线头，回来，快回来！来正好，您看这车给我毁的，还冲我这样。就这种小流氓，您赶紧把他带走，他才是贼，他撞着我们的人就跑了，他才是贼。你胡说八道什么呢？我撞谁了？你再胡说我踢你！住手！干什么？耍猴呢是不是？小李，把人带上车。Thank you.
就这种小流氓，我见我都没见过他，我撞谁了？你嚷什么嚷？在这咋咋呼呼的，心虚了是吧？我心虚？我有什么好心虚的？我又没撞人。哎，你们谁看见我撞人了？爸爸，我看见的，你是撞我的。瑶瑶，不许胡说。爸爸，孩子不能撒谎的。好吧，是我撞了人。他撞人归撞人，你泼车归泼车。小伙子，一码是一码，做错了就要承担责任。麦多，
你总算回来了，怎么样了？没事了吧，小伙子？没事。你说你为什么要泼人家车呢？和你没关系。你今年多大了？你家里人呢？你这条狗叫毛线头吧？这毛线头可是条好狗，这些天不吃不喝，绝食了，就等着你回来呢。喂喂它吧，肯定是饿坏了。吃吧。这东西怎么卖？啊，这个，180一袋，10公斤。可不可以一斤一斤的卖？你先让他吃吃，看他喜不喜欢。我这有20几块钱，你看够不够？不用不用，这算我送你的。你在这附近捡废品是吗？你这捡废品一天能挣多少钱？没多少。哎，你叫什么？小林。哦，小林。要不这样吧，你到我店里来打工吧。我这儿正好缺一看店的，我看你呢也蛮喜欢这狗的，在我这干怎么着也比你捡废品强吧。不用，谢谢。王振东，走了。哎，小林，王振东，那个家伙是个坏人，是个骗子，他撞了我们的人就跑了。他不承认。坏人到处都有，那好人也无处不在啊。不，都是坏的。哎，说话别那么绝对。这个世界远比你想象的要大得多，而每个人呢，也比你想象的要复杂得多。这个你慢慢长大就知道了。我不会长大的。在长大的人里面，我就没有见过好的。是吗？那你为什么不能做一个好的呢？小林，不要那么绝对，你一定会长大的。这毛线头他可以陪着你，但他不可能永远陪着你。吐了。我这么跟你说吧，这狗可以依赖人，这人呢是不能依赖狗的，人得靠自己。拿着吧。麦多，
麦冬，该休息了，回窝吧。王仙桃，你要去过好的生活吗？这个家伙，你跑哪儿去了？王仙桃，我还以为我再也见不到你们。你们走的当天啊，我们就被赶走了。黄毛带我们去找人。结果没人理我们，别提有多惨了。小神仙呢？他回来了吗？他不是跟你一块走的吗？不知道，走散了。啊？怎么会呢？那小神仙他舅呢？你知道吗？他就那个停车场，是他自己画的，后来被查出来了，他连夜就跑了。估计是跑回老家了。你这家伙怎么还是这样啊？你知道黄毛跟他的外去哪儿了吗？他们去当停车场的收费员去了。是吗？梦想成真了。是啊。我也没想到。你呢？有什么打算？一直卖唱。你别笑我啊！其实我一直想考个学校，学音乐。你觉得怎么样？挺好。我有时候在想。只有这个才是我想做的，我觉得我可以。你就别担心小神仙了，他那么聪明，嘴巴又甜，到哪儿都没问题。他就是个小神经。你呢？你就打算带着王仙桃这样一直晃下去？小林，要不然。你就回去吧，要不然就去做点什么。我们很快都会老的。真骚包，真当自己艺术家呢。你看，去年就比前年老，今年就比去年老，时间过得很快的。
昨天的我们走远了，在命运广场中央等待，那模糊的肩膀越奔跑越渺小，曾经并肩往前的伙伴，在举杯祝福后都走散。只是那个夜晚，我深深的都留藏在心坎。长大以后，我只能奔跑，我多害怕黑暗中跌倒。明天你好，含着泪微笑，越美好越害怕得到。每一次哭又笑着奔跑，一边失去一边在寻找。明天你好，含着泪微笑，却提醒我勇敢是什么。王仙桃，我跳舞给你看吧，你必须要看。这些狗真好看。老王，
王欣桐，要乖啊，听话。算了，你不会明白我在说什么。你只是条狗而已，一条笨狗，什么都不会的笨狗，什么都不会。啪！去过好的生活，我自己可以了。既然再怎么害怕也没有用，人迟早要长大的，那就来吧。